黄梅天连晾3天都干不透的内衣裤没救了吗？手洗费手，机洗费事，更怕污渍交叉感染。有了小熊内衣洗衣机，直接解决，独立分洗加热风烘干。再难伺候的黄梅天，贴身衣裤都干燥服帖。潮湿天气一点离不开烘干功能，我每天洗完都用，烘完往哪也不怕，智能托管自动换气，拿出来直接就能穿，温热干爽，也不用担心有霉味。而且洗脱烘的全过程不仅是水陆分离，烘干的分道也都是独立的，双仓零交叉，真正做到了一台顶2台。双仓分洗只是第一步，通过3重净护技术，99.99%的除菌除螨，让贴身衣物穿得更加安心。洗内衣前先来洗洗衣机，用这个自带工具一拧一扭，不止洗内衣，连机身都能来个大扫除，连着内筒都做了专门设计，右边珍珠纹理专洗顽固污渍，左边光滑内壁不勾丝不磨面料。睡前洗完澡，内衣裤一扔，自动上下水，第2天睁眼就是柔软干爽的幸福感。这小熊双仓内衣洗机解放双手，可真不是嘴上说说的。